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兔子，我是吕大。我们今天又来拆盲盒了。今天要拆的盲盒是 Yuki 小怪兽，这是第3代的 Yuki 小怪兽，它的盒子真的是很漂亮。闪闪发光，非常好看。然后这2盒以外，还有这个凯莉猫的机械系列。这是第1代哦，不知道它会不会再出第2代，就是不晓得了。但是呢，实体上在看到实体是还蛮漂亮的啦。那我们等下就来拆看看它到底长什么样子吧。Yuki 小怪兽呢？有人可以解答一下 Yuki 到底是什么生物吗？还是它就只是小怪兽？我真的是非常疑惑它到底是什么。神秘人说希望猜到霓虹那一款，他觉得那一款应该很可爱。我们就来看看是不是霓虹那一款。我们第一只 Yuki， 第一只的 Yuki， 哇哦，这只是谁？谁嘞？神秘人。摇滚糖霜，糖霜长这样，金光闪闪，闪闪发亮，而且又有渐层，而且听说每一只的 Yuki 它拉出来的颜色都不太一样。看，还有它的卡片也是闪闪发光的，非常好看，可爱。OK， 我们再来开第二只 Yuki。第二只 Yuki 是谁呢？交给你开了。靠你了，靠你了！蓝色的那一只青花瓷，这只长得非常的诡异。其实这个颜色真的是很奇妙的一只诶，青花瓷。它得跟官方上面的训材不一样。不一样，因为它就是每一只拉花出来，就是那个颜色出来，每一只都长得不一样。它只是颜色相似，但是每一只的花色其实都不一样的。这个蓝色是怎么回事？都把它的眼睛给盖住了。我的眼睛呢？它是独眼 Yuki 吧？它变独眼 Yuki 了。它真的每一只弄出来都是不一样的啦，因为你看它的那个卡片就知道，卡片跟它就长得完全不一样啊。但是我这只也太丑了吧！我的眼睛去哪了？天哪！对，它是独眼 Yuki， 太可惜了，抽到我最不想抽的一只，抽到我最不想要的一只，为什么会那么这样？太难过了。好，算了，我们再来猜Hello Kitty。Hello Kitty 的款式嘛，就这些啦，这些款式。其实我对Hello Kitty还好没有太有兴趣。Me too。对，但是我是觉得它的实体看起来还不错，所以我还是买来，然后拆给大家看一下。哇哦，它包装是黑的包装是黑的。这是哪一只呢？听说隐藏版是全黑的，但是算了吧，那个可能我们没有缘。OK， 出来了。哇哦，哇哦，这只我觉得很可以耶。5号吗？对，这只是橘色的这只连卡片都是橘色的，你看有 feel 吗？有卡片是橘色的，开心。这个很可爱耶。哇哦，很可以耶，这只。整体上来说，颜色配色什么的都非常明显。它里面有一些那种，就是像他们那种机械啊的那个机器人的样子，做的很细致，很好看。这只不错哦。跟我在看到的实体不一样。还有它的卡片，橘色的有没有喜欢橘色的朋友？有，我们家情话就是橘色。刚好猜到吕大最喜欢的
很可爱吧？还不错哦。虽然对Hello Kitty没 feel， 可是这只做工做起来觉得还可以。我们再来拆第二只，再来说它的，我觉得没有很欧的地方。哦，你把它拆开了，结果它原来是这样子两半的啊。它是可以这样拆开的哦，嗯，太神奇了。难怪我觉得它那个壳就是有点那种，它是磁铁性的，哦，它磁铁哦，性的，哇哦，好酷哦！发现新大陆，这对它本来没有很有 feel 的哎，这还不错，这只，对啊，这只还不错。而且我喜欢它蝴蝶结上面那个叉叉，蝴蝶结上面有那个叉叉，对，哦，这只是谁？我们真的封面款，为什么它颜色感觉？对啊，它的颜色，它的封面可能是透明的。对，它的封面是透。哦，有啦，它这边，它这个盒子有写啦，可以吗？有。它这个盒子有写，看它这边下面这个盒子的角落这边有写，说它可以把它拆开来破半，非常有趣。破半就长这样。然后它是磁性的，酷哦，其实还蛮酷的哎。有啦，老板说这款卖爆好。粉红色里面的那个机械的那个材料就很明显了，就是非常明显有这些机器人的样子啊。我真的超喜欢这个叉叉的，看起来很可爱。它的背面，然后呢，开长那样，它可以这样子，而且它是磁铁的，好，非常可爱，还不错的一只啦。卡片是长这样，所以它每一个颜色的那个卡片都不一样。这一款就是红色的卡片，这一款是封面款。对，东方神起的代表色。所以还有这一块都不知道。对啊，就是红色是东方神起啊。所以一个是神话，东方神起，一个是东方神起。什么鬼？完了，会被粉丝骂。完蛋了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开的这4款。虽然 Yuki 让我有点失望，这个青花瓷色不美丽，那个颜色没有拉的。可是没办法，它就是可能抛下去，然后就拉起来，然后就这样。那刚好那颜色就集中在一起。对啊，就是那个没有晕开，然后导致他的眼睛有点很不明显，要仔细看才看得到，真的很不明显。对啊，这只 Yuki 我还是很满意的一只，是颜色上我觉得很可爱，珠光的感觉。还有人告诉我 Yuki 到底是什么吗？因为我真的很想知道它到底是什么生物。到底是史莱姆呢，还是什么奇怪的怪兽演化而成的？我真的是非常的好奇。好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开的4盒盲盒。喜欢的话可以继续关注我们，订阅、按赞、小铃铛。下次见喽，拜拜拜。